今年我国的流感流行季可能提前到来，流行毒株也与去年不同，感染人数或更多。中国疾控中心发布的流感监测周报显示，目前我国南方省份流感活动上升。专家预测，今年流感季可能会更早一些，感染人数也会更多。从毒株类型上来说，今年报告的毒株主要是甲型 H3N2，而去年是甲型 H1N1，因此大众对 H3N2 毒株免疫力会更低一些，需引起重视。从临床上来看，主要症状是发热、咳嗽、咽痛、全身酸痛、乏力和头痛比较明显。年龄小于5岁的儿童、大于65岁的老年人、肥胖者、妊娠及围产期妇女、伴有慢性呼吸系统疾病、肾病、肝病、恶性肿瘤等疾病及状况者属高危人群，应及时接种疫苗。